你告诉我要解决什么问题呀？老师，我突然告诉现在处于僵持阶段啊。所以什么叫僵持阶段呢？我看到的景象啊，天上那个大石头一样的东西在拼命在要往下走啊。他努力的，他要往下走，天上就是大石头啊，感觉黑压压一片大石头啊。我就站在这里拼命，好像往上顶，往上顶。我在努力的往上顶，不要让他下来。他要下来，我让他不要下来。真正的含义在这里啊。然后我看到你啊，我在这边拼命顶着啊，让他不要下来。真正的目的啊，不要下来。他要压下来，你就在边上啊，看热闹啊，不是看热闹，也不是看热闹啊，看到了啊，张着嘴巴，看着上面，就像我们两人打架啊，你也不知道怎么帮人家啊，就像那两人打架似的，两人在打架，僵持在那边的时候，你就有点目瞪口呆，就是目瞪口呆，嘴张着啊。往上看嘛，因为我打架的人一个在上方，一个在下方嘛，相当于不是在平地上打架。我在努力的把那个智能石头就智能飞行物，就现在的就是大石头，它要压下来，我努力的把它顶上去。我们的努力就是把解开了就把它顶上去嘛。所以我在顶的时候，你在边上，看起来要比我矮一点啊，就像那个看到的形象，好像那个在我这个位置的高度啊，因为我升上去的有点像个巨人一样往上顶嘛。你在这边就是有点惊得目瞪口呆的往上看的时候，嘴巴张到目瞪口呆，嘴巴张到的时候，你无意当中冷风吹到嘴巴里都不知道，因为看着好像打仗打得很激烈的样子啊。我在努力往上顶，上面的石头要望下来啊，说的石头是智能飞行物啊。你说一句话，这是一个游戏。这是个游戏。对，这是一个游戏，你一转身就不看了啊，转过身不看了，不看的时候嘴巴就合起来了啊，你就离开了啊，这个就离开了，不看了。实际上你说这是个游戏的时候，实际上我们言外之意啊，我们赞成了这个大石头，让它不要下来了啊，不要下来，不是我们平时一直期望它下来吗？但真正的目的要解决这个问题啊，实际上就是说我们已经找到了解决方案了，就是言外之意啊，我们要的不是真正要大石头下来，嘴巴上我们在说要让它下来。我们毕竟是大使嘛，大使的作用就是阻止灾难的发生了。比如说两个国家要打仗了，大使的作用不是鼓动人家打起来，而是千方百计的要把这场战争的化解掉。实际上突然我们意识到我们要做的任务就是要把这个任务化解掉啊。这个是看到卢比奥啊，卢比奥也及时看到了这个镜头啊，我在拼命往上顶了。往上顶了，让个石头拼命往下压，我在顶往上压。你说了一句话啊，你说我刚才瞟了一眼，我看到卢比奥看着我们。我刚才瞟了一眼，看到卢比奥看着我们，所以我就知道这个游戏要结束了。所以我就知道这个游戏要结束了。对，你说那个游戏结束的时候，一开始我也没发现为什么你说那个游戏要结束了，我也不知道什么。原来你把这个谜底解开了。你说我刚才瞟了一眼，看到卢比奥看到我在这边顶着嘛，往上顶的时候，石头要往下嘛，他这边看过来嘛，正好你瞟过一眼，瞟过去就看到了啊。你说你再强调，原来这是一个游戏。原来这是个游戏。我们作为一个大使的话，不希望这些事情发生。作为一个大使的话，不希望这些事情发生。我们希望的是把消息传过去。我们希望的是要把消息传过来。对，传过去给他。对，传过去。
你说到这里头就不可了啊！你那个原来你嘴的看到那个嘴巴张着那个这个激烈的程度啊，你没有看明白要点在哪里。突然看到卢比奥的时候，你瞟了一眼看到的时候，你马上意识到，实际上我们的任务不是要让它发生了，而是要把消息传过去啊！这只是一个游戏啊！这只是一个游戏啊！然后这个消息真正的含义明白以后，你就转身就走了啊！好像这个走的时候表明任务完成了啊，任务完成了就圆满完成了这个任务啊，相当于这个啊，这个含义是这样，含义是这样。你说我再细细品味一下这个过程啊。我再细细品味一下这个过程。对你这个就是临牌结束了以后再细细品味一下子啊。好，那先这样啊，你那想一想再说啊。反正那个临牌提示的是这些啊，反正我看画面是看到这些啊。好，